今天雨终于下小了一点了，前几天都下老大了，我都没有出门。我感觉我好像将近有1、2周没有见过太阳。对了，我感觉那个杏仁酸泡光水还挺好用的。你看我，虽然我长痘痘，但是我没有怎么长闭口，我基本上是每天都用。点底妆只用了15分钟，不过我今天想拍后置闪光灯，所以就不用担心自然光了。主要是出太阳的话，我拍视频就会特别有动力，感觉不拍都有点浪费这个阳光。刚刚把眼珠珠给戴上了，这个眼妆我不打算画那种很复杂的眼妆，我们先蘸一下这一颗颜色，大面积的铺在我们的上眼皮，主要起到一个消肿的作用，可以稍微带到一下眼窝这里，斜着带一下眼尾。接着我们贴一下双眼皮贴，然后我们直接开始调整眼型，眼尾先顺着眼尾沟拉出。睫毛贴的是这个天使猫，我们外眼线就画在睫毛的上面，加深一下这个眼尾，让我们双眼皮褶看上去更长一点。贴着眼球正下方先加深一道，然后眼尾这里重点加深，用的还是这个颜色。卧蚕是前窄后宽，画一下眉毛，眉毛就是画一个那种剑眉，先画出一条中线，再慢慢的填色。鼻子修成那种尖尖的，鼻梁也是细细的，稍微提亮一下。上一下这一块腮红，接着颧骨往里面收。嘴巴我们就涂一个那种淡淡的颜色，